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李翰老师。我今天来介绍我们的程式语言。我们的程式语言呢、会先从这个不插电的绘本先开始。大概上了两个月之后，我们就会进入到所谓的 Scratch Junior。那 Scratch Junior 学得很熟练以后，接下来我们就会进入到 Scratch。等到 Scratch 很 OK 以后，我们就会进入到所谓最后的 Python。Python 也是现在的 Facebook 跟 Google 使用的主要的程式语言。OK， 像我们有学生在我们这里去年呢、去参加世界机器人大赛，在澳洲也是得名的，所以我们觉得这些东西啊，一定要从小学，从小开始培养，它才会很自然、很正常的去吸收、去接纳。因为既然它叫做语言嘛，越少接触越好。像当初我要教程式语言，其中一个出发点就是因为我为了想要教我的小孩，因为我知道这一定是未来的趋势。那再来就是我们自己本身是教数学的，我们教程式语言会有个很大的优势是。我们可以把数学应用在程式语言上，也可以把程式语言应用在数学上，这两方面都会获得加成的效果。好，希望大家一起来跟我们一起学习程式语言。OK。好。Yeah！ Winner！ 来，你 winner 是写在哪里？想再用一次，那这个是什么？你下次可以试试看啊。